冇几耐之前，喺无穷尽嘅幽远天地中，一群大无畏嘅探险者，一群与你我相仿嘅探险者，厌倦咗完美现状、无限富裕嘅物质同无休止嘅快乐，想要乜嘢伸手即来，想要变身话变就变，佢哋嘅存在变得咁乏味，好难感觉到自己系伟大嘅探险者。佢哋一致认为咁样系唔得嘅，必须要做啲嘢。作为大无畏嘅探险者，他们决定创造一个全新的维度。创造一个全新维度，即使是对于这些大无畏的探险者而言，也都绝非常有之事。因此你可以想象，他们在开始探索突发奇想的广阔和全新的可能性的时候有多激动。这个维度尤其令人兴奋，因为他让他们之前不敢企及的能力变成了现实，即是只是存在于某个地方，而无需始终无所不在。你看，回到当时在无穷尽的幽远天地中，只是存在这里和现在。这些可怜的探险者们从来未去过其他地方，因为他们已经无所不在了。新的维度需要做的就是让他们淡忘对其他任何地方的意识，一次只专注于某个地方。创造出某个地方之后，他们发现他们可以在自己创造的某个地方中设计秘密模式，玩游戏，做实验。他们经常做这件事，慢慢他们开始将这个新的维度称为实现创造力启蒙的秘密模式探险。这个就是空间。空间成为了他们新的前沿阵地，他有着很多很多的探险、玩乐和游戏的机会。关于空间，最引人注目的当然是属于这项令人吃惊的发现，探险者可以用想法将它填满。探险者在各自的空间专注和集中思考的时候，他们的思想就会密集起来，而且看似坚不可摧。他们发现他们可以想到的所有事物都可大可小，可红可蓝，可硬可软。跟着这些想法在空间中就真是成真了。他们发现他们的想法可以变成空间中的物质现实，而且他们很快认识到他们脑中出现的所有想法都可以成真。这样马上物质开始填充他们的空间。当然，物质是脑海中想法生成的现实的缩略词。在尝试的过程中，他们的创造力一路飙升，先是创造了行星，继而创造了山川大洋。他们梦想的一切事物都在一场光、色彩和声音的爆炸中有了生气，这也让他们的想象力延伸到了各自空间的极限。这一切简直太难以置信，太令人激动了。但是在内心深处，他们知道还是缺少一样东西。新世界虽然壮丽无比，但是作为万物的创造者，他们仍然站在世界之外看世界。探险者开始思考，作为创世主，自己怎样可以成为这个神秘迷人的物质世界的一部分。在沉思中，他们问，如果我们的物质占据着空间，而且我们深知我们仍然可以转瞬之间存在于其他任何地方，这样我们是否可以存在于容纳我们物质的这个空间中呢？当然可以了，他们这样去想，也都这样去做了。通过淡忘对其他任何地方的意识，他们就在各自创造的物质里面居住着，仿佛他就是某个地方。更加有趣的是，就在这个时候，探险者发明了一个名为捉迷藏的新游戏。可以想象，这些探险者急急忙忙地四处跑，在创造物中很难发现的地方将自己藏了起来。他们藏在此时充满生气的物质下面，因为此时仍然代表一切。自此，在隐藏的时候，他们就将自己称为人类。藏在物质下面，这个是很好的想法，好到从来没有人被找到过。所以尽管开心地发明了一个新游戏，他们却再也没办法意识到彼此的踪影了。这个是一个大问题。这就引发了一声召唤，走出去，在物质存在中寻找彼此的踪影。由此，时间终于诞生了。游戏继续进行，团员被列入计划，有趣的旅程真正开始了。也就是说，这场游戏必须要持续到每个人都经历过。还有一个想法也是不可或缺的，鉴于探险者的跟踪记录，很快他们就想了出来了。他们想，如果我们以人类的身份出发探险，在完全相同的时间进入完全相同的空间，
会是怎样？哇，这个想法简直太深刻和惊人了。它引发了一场大爆炸，所有的创造物中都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响声。自此，它堪与光的发明相比美。到现在为止，很显而易见的一点就是，这些探险者并非寻常之辈，而是富于创造力而且肩负使命的大无畏者。对此，尽管遭遇了几个仍然在努力解决的小障碍，他们仍然获得了极大的成功。举个例子，作为创造物里面的一个创造物，时间被发明了出来之后，他们用大量的时间玩游戏，慢慢他们开始迷失自我。例如在无休止的捉迷藏游戏中，为了不被别人发现，他们将人形保持了太耐，忘记了他们可以在转瞬之间存在于其他任何地方。更多的人甚至开始遗忘自己是探险者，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在这个幻象中越陷越深。事实上，他们已经陷得非常之深，感觉被困在自己的身体中，而且在创造物中充满了无力感。他们不再注意到，他们通过思想创造了现实，尽管这件事实从来未发生过改变。相反，他们将物质现实看作是某种需要争夺的东西。不幸的是，这种无知直接导致他们首次尝到了恐惧的滋味。每当没办法体验到眼前的实际现实，他们就会尝到这种滋味。他们很快发现这件是可怕的事，人生毫无乐趣可言。更加糟糕的是，伴随着每一次误解，一大堆情感纷纷涌入他们的人生。在任何一种现实中，这些高高在上的生命都不曾突然间陷入过如此大的绝望。恐怖、愤怒、悲伤和内疚四处泛滥，这个是一场彻头彻尾的滑稽剧。直至后来，一场伟大的治疗逐渐开始了。这个并非源于上天或者其他任何一个地方，这个治疗源自内心，生命进行的自我拯救，或者可以称之为奇迹。最终，这些探险者开始从情感中学习。例如，如果恐惧源于没办法体验眼前的现实，这样他至少提出了一条不容置疑的警告，他的思考偏离了真理。关于这些情感，还有一个更好的消息。事实证明，这些情感也都是可以很温暖、模糊、有趣、愚钝，甚至很狂野和疯狂。显赫人物正是通过一条穿越了包括快乐和悲伤在内所有情感的通道，取得了最卓越的成就，即是通过接受一切创造物存在的现状，体验到的内在喜悦，或者说内在的和平。做到这一点的人寥寥无几，因为他需要对每件事物、每时每刻、每个地点和每一个人内在的完美有深层次的理解。现在所有意识形式都知识了空间、时间和创造了所有一切的非凡探险者，那些只是看了一眼这个创造物冰山一角的人就会大感吃惊，因为他们发现自己被永远地改变了。让参观者大感吃惊的不是这个星球的壮丽，不是星球上蓬勃发展、活力十足的生命，也都不是探险者勇敢大胆的思想。参观者们瞠目结舌，在极少数这一场探险中成功归来的探险者，那些真正找回自我的探险者面前，他们明显感到了自己的卑微。这些找回自我的探险者就是显赫人物，他们闪耀出的光辉和神圣的启发折射出他们的领悟。这个领悟扎根于不可撼动的认知，即是所有的物质现实均源自于思想。在时空中，万事万物都是善的，一切事物无论存在于何处，始终都是一体的。只是当迷失自我，开始为幻想效劳的时候，这些探险者才会被情感、被他们燃烧着的渴望驱动，重新获得而且了知他们自身神圣的深刻。真正地理解了现实之后，他们成为了所有人前进的动力和学习的目标。在分享了所有这一切之后，让我有点吃惊的是，更多的人尚未加入显赫人物的队伍当中。当然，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只是这些人仍然深陷于这场精彩的探险之旅，对其他任何地方似乎已经毫无兴趣了。或者你比我更加了解他们，不过至少对我们来说，取之不尽的能量和富于创造力的才华正遭受彻头彻尾的忽视，这个的确是一件遗憾的事。如果他们能够，而且我们敢保证他们有这样的能力，哪怕瞥一眼他们更高一层的现实，
将自己看成是无所不能、不受限制、喜欢玩乐的角斗士，这个将会是从根本上改变一切。这样并不是说他们应该返回最初的家园，返回天堂。不是，我们只是在想，如果他们得到提醒，他们自己就是创造者，这样我们可以说他们可能会拥有更加美好的时光。难道你不是这样认为吗？顺便提一句，我们已经掀开了你的小小伪装了，找到了你了。现在我们一起开始这一场狂欢。从很多方面来看，这个都是真实的故事。事实上，这个就是我们的故事，这个不是虚幻之事，而是事实。我们就是显赫的建筑师，我们想象出了上帝的眼睛和耳朵，即是时间和空间。现在我们就居住在我们自己的创造物中，以其他做法没办法实现的方式体验着自身的神圣。太阳每日为我们而生，因此出于本能领会了这个前提之后，你应该能够发现你值得拥有你用心构思过的所有梦想。它只是跟你一个人有关，你来到这里不是为了接受考验和评判，要指挥你的经历，只需要指挥你的思想，就是这么简单。你是最初探险者中的一员，你不受限制，无所畏惧，具有神圣，绝非凡人，你只是在这里以人类的形式存在着啫。不幸的是，我们同行者军团中大多数人仍然是迷失在空间中，社会中一切事物都在告诉我们，提醒我们，而且坚称我们是能力有限、日益变老的生命体，生活在一个艰难无情的世界中，游离于运气和宿命之间。然而真相却是，我们是宇宙中无所不能、充满力量、喜欢玩乐的角斗士，我们是永恒的，思想的力量在帮助我们塑造着这一切。我们创造着属于自己的现实、命运和运气，我们就是这么强大，你都是一样。为了冲低媒体和大众与此相冲突的思想，你需要尽可能地多听一听这类正确的信息。这本书正是围绕着这个信息而展开的。这本书所讲述的是现实的本质，这个现实既简单又有条理，而且最重要的是它是可知的。全书的宗旨是准确解释你怎样契合于这个现实，继而提醒你你有多强大，你能够获取怎样的成就，你值得拥有些什么，这样你就可以发挥巨人本色，在群星中间的这片绿洲上开始蓬勃发展。你的的确确被赋予了让梦想成真的天赋。真正的变革所需要的并不是血、汗和泪水，相反，它需要的是你的想象、信念和期待。它将你吸引至行动、情景和巧合中，令梦想的实现不可避免。这样绝非是痴心妄想，这个就是时空丛林这个虚幻维度，这个实验室兼游乐场中万事万物永恒的运作机理。在这里，我们的想法成为物质现实，我们的话语充当着魔像，我们可以通过观察每日上演的奇迹知识我们的神圣，即是在令到这个共同的物质世界永恒存在的过程中，我们可以毫不费力地将精神转变为各种情景。你不一定需要受过更高的教育，拥有更多的关系或者更多的好运，你只需要理解自远古以来先知和神秘主义者和我们分享的原则和概念与宗教无关，是跟我们是哪个、我们为什么来这里，以及任由我们使用的魔力有关。你的梦想之所以成为你的梦想，绝非偶然，理由有很多，其中很重要的一条就是要让它成真。你的梦想注定会成真，它的前提是你完成了你应该做的事。如果你没有完全理解你应该做些什么，或者让梦想成真的程序，这样看上去会是一项强大而且遥不可及的命令。尤其是当整个世界都想让你相信痛苦和牺牲是成功道路的铺路石的时候。然而如果有了更高一层的理解，你就会发现没什么会比生命真正运作机理更简单的事情了。没什么是你没办法做到的，没什么是你没办法获得的，也都没什么是你没办法改变的。内心的上帝在指引着你，你真真正正拥有这种力量，而且宇宙正以你的名义巧妙地拼凑着一连串的意外。这本书审查了可以让你的人生实现飞跃的原则和概念，现在这些原则就在你的人生中发挥着作用。无论你是否知道这些原则是什么，而且这些原则使用起来它的容易程度简直令人难以置信。
通过识别、理解和驾驭，你就会获得可将意愿转变为现实的力量。想想今日所谓的成功人士，他们比你聪明吗？他们更值得拥有一切吗？他们付出的努力比你多吗？不是，无论是智慧还是无知，他们一直在援引生命的原则，进而让宇宙为之效劳。好消息就是，这些人证实了他们能够做到的，其他任何人都能够做到。理解了这一点，你就具有了优势，你会理解你的成功，从而不用生活在恐惧之中，因为任何事物都没办法将它从你身边带走。我的使命就是帮助你向内心看，发现自己在时空之中是几咁不受限制，而且帮助你找到打开梦想王国大门的锁匙。跟住落嚟，对于呢啲锁匙，你作如何打算就完全取决于你啦。喺跟住落嚟嘅章节中，我嘅目标就系轻轻唤醒你心中被长期遗忘咗嘅记忆，佢渴望被践行、思考同埋重新发现。有一句古语话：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喺呢本书中，我意在提醒你嘅神圣本质同无限嘅能力。咁样一嚟，你就可以实现自己嘅快乐同成就啦。如果有人想告诉你知关于人生、现实和你自身力量的真理，你会认同它是真理吗？如果有人想给你一条能够打开你最狂野梦想的王国的锁匙，你会接受吗？我想你会的。难道你不知道你就是上帝吗？